来西亚应该大家都很熟吧？马来西亚感觉上就又更落后了一点。啊，真的吗？我觉得它贫富差距蛮大的。哦，贫富差距。你说的是城市啊？对。那你看乡下其实跟那个就真的差很多，因为我堂哥有去那里建厂，他们有建电子厂在那边。是是，你有去看过？对对。那可是在那边的时候，他就人工也便宜，其实租那个厂也便宜。对。那这样子外资才愿意进去啊？对。可是他们就是差不多，然后当然就是还是再会迁到别的地方。那可是那时候在那边的时候，你就会觉得。这里做只是因为人工便宜，所以拿来做工厂 OK 啊。可是你要投资那边当地的话，你会觉得好像不太适合吧？真的吗？是他有这样的一个担心。外资都看好，很多人不知道，今年哦有三大 IPO 的一个项目，有两个是来自于马来西亚。再来是还有台资是什么？IPO 啊 ，IPO 就是像我们的这个社会大众募资上市，就新股挂牌上市。我因为我是帮他问的，对，我也觉得，觉得艺人朋友都很用功哎，好用功呢。讲到赚钱，大家耳朵可烂。对呀，其他的事情可以给搞，这种事情一定要问清楚，要认真的，非常好，很认真啊。今天就已经很多的收获，真的。再来是他们的棕榈油，还有塑胶的生产国。我记得我的亲戚在十多年前，就是我小时候，是小时候了。他在那边呢开了一个塑胶，就是这个橡胶的一个工厂，橡胶的生产国，他在那边开橡胶，对他而言呢，现在真的是超级发达了，而且他年纪也大，也退休了，也就是说，这个国家呢有很多的这个部分天然资源是可以供给到外面的，他的一个发展是可以跟真理来谈一谈，是有你想象当中是不太一样的，哎，是有落后的地方，还有发展的地方，所以看落后不准就对了，就是要看他。未来的发展，对，因为要整体来看呢，像我一个亲戚哦，他在四年前，他到马来西亚跟泰国，他去种槟榔，他种槟榔，然后槟榔从那边再运回台湾卖，结果他赚了很多的钱。那最近听说人家不给他种了，因为要国家要收回去，然后要种棕榈油。那棕榈油它是那个以后会有一种替代能源嘛，包括像那个汽油很贵，那棕榈油可以替代能源。另外的话，就刚刚谈到的橡胶，你到马来西亚，它有没有招待你去看那个橡胶园？有嘛哈？那每一棵树，然后用一个碟子在装，早上四点就割一条，那一直割一直割一直割，然后慢慢滴白色的橡胶。橡胶替马来西亚赚了很多。宪哥，我一定要讲这个艺人朋友嘛，这都喜欢买鞋子，对不对？对。我告诉你，去马来西亚呢，一定要给他多带那个凉鞋跟一批橡。对不对？又便宜又好穿又漂亮，百分之百的橡胶，对，真的好穿。这个刚刚讲到橡胶，让我兴趣就来了。这个是真的要讲到，我以前对马来西亚完全没有感觉。所以玩车跟橡胶有关系吗？有轮胎啊，对啊。你们知道，像我们开车子啊，就是要去换轮胎啊。那个轮胎，因为我们可能要求有点性能，要求有点抓地力，跟一般的那个所谓我们在路上看到什么900、800、1000、2000不一样的。我们一条轮胎你知道多少钱吗？18000多块。那你想想看，而且它因为它要抓地力，就代表它软，软的话它就代表它的寿命不长，所以我们大概平均半年到8个月要换一次。对，我老公都常跟我说换轮胎，我想说我不是才换了，为什么要换？他每天都说，哎，轮胎又该换了。对，所以原来爱换的，因为它就有抓地力，对，然后你就你会感受到它在抓地力，真的感受，真的。下雨天的时候，它会打。有些讲你有那种爬坡会打滑的时候，你就知道，对对对，感觉不到。有时候那种不品质不好的轮胎啊，叫这样，你知道好的轮胎就咻安安静静带你过去这样，这是保命，知道吗？你要知道，就是全车不管是1000万、2000万、3000万到10万的车子都好，接触地面就只有4个巴掌大的那个点，所以那轮胎多重要。所以你会因为这样投资马来西亚是吗？如果是这样的话，我就要投资了，因为橡胶是一直在往上爬，那个轮胎的涨幅我们真的是。照你这样说，我也应该要投资啊，真的真的。对，因为你是贡献者，他也是贡献。对对对，而且像我们啊，换轮胎，我们这个我们最感受得到。有时候这一条明明才15000，哎，下6个月怎么变18000？一直在涨，一直在涨啊！金宇，我想请教一下，在马来西亚的金融你怎么看？我觉得哦，马来西亚第一个观光资源仍然是非常丰富。当然，它有赌场，你不觉得有赌场的地方经济都还不错吗？你讲的是云顶嘛？对对对对。回教国家，它的政治相对安定。我记得那时候导游还特别跟我讲说，你不用担心啦，这边哦还有那个鞭刑。就是它是一个回教的国家，所以它的政治来说也相对目前来说，就是以东南亚来说还算是比较安定的。对对，所以整个环境来说的话，马来西亚也是。那马来西亚的优势在哪边？
马来西亚优势，其实它我想跟刚才我们讲其他的东南亚国家，其实都是非常相似的啦，就是一个基础建设、一个内需消费、一个经济成长，这三个在带动。对，好。其实建宇刚刚讲到回教国家，我们以前都比较把这一块忽略掉了。回教人口很多，对不对？最近有一种企业叫做回教企业，有基金叫回教企业。是什么东西？因为回教它有很多禁忌。很多禁忌，你如果这个企业碰触到它的一个禁忌的话，它就会不跟你做生意，它就不跟你做生意，所以不能吃猪肉。对对对，所以这个也会形成未来的一个趋势哦。就我们以前都没有注意到，对不对？哎，那有一些禁忌以后，它会变成很独特的一种基金出来。那这种基金就针对这些回教徒，那回教徒就我能买的就只有你这三家，那我就乖乖的买你三家，其他那一家我不买的，那一家猪我也不买的。那这样的话，它就变成非常固定的、稳定的成长的一个基金。没错。好，那我们聊完了马来西亚之后，最后来聊聊菲律宾。哎，你家有会用吗？没有呢。没有哈。菲律宾我们一般都会比较觉得，它是一个三流的国家，对不对？对啊。错了，我跟你讲，菲律宾跟他们的一个全国的民众说，全世界第一流的国家是美国，第二流的国家是日本，我们菲律宾是全世界排名第三个国家，他们都相信。真的假的？他们老百姓。所以，艾雅你怎么看菲律宾？我完全不相信。我也不相信啊！我也不相信啊！当然你不相信啊！没有，他们老百姓相信啊。因为我们家就是家族有请那个菲佣，然后他在台湾的时候，如果有拿红包给他，就是因为他帮忙工作什么的，表现不错，拿一个小小就一两百块台币的红包，他会开心到很像是给他传家之宝的程度，然后就是他好棒好棒，回去可以过好久，然后可以给他小孩加好久的菜什么的，然后他说就是因为他中文就不错，会跟家里的亲人讲，对，聊天，就说他的小孩在那里很容易生病，然后因为食物就是很容易不新鲜，都很热嘛，然后他们又穷的真的很穷，你说可以冷藏什么的，根本就不可能，连冰箱都没有。对，然后他们，所以这我那个菲佣他们是会想要常常可以回来，就是换一次名字来一次，换一次名字来一次，因为他觉得可以在台湾是非常非常棒的一件事情。我现在发觉到，我们比如说对一些比较少去的国家，比如你有菲佣的概念，你有应用的概念，错了。其实他现在已经在崛起了，真的吗？因为他人口有9000万，建宇，菲律宾有哪些优势？大家知道吗？人家应用、菲佣都很节省，赚的钱，我们的新台币都给他汇回去了。对，所以人家那个菲律宾那个赚我们的外汇一样啊。是。哎，听说有一部分成长是来自于我们台湾哦。对。贡献很大。贡献两国家就真的。对啊，你看工厂有多少，对不对？对，我们也有很多企业，对，到菲律宾上苏比克湾，我们其实也有一些这个厂商去那边。那边有投资。有投资，投资以后我们有去看过他们的那个厂商。我会发现，因为我请的那个菲佣英文非常好。他大学毕业，你就发现说他有很大的优点哦，菲律宾人就是他们的英文整个程度来说比我们高很多，因为他第二母语啊，对，第二母语。那所以就因为这个原因，所以很多的外商的总部，像他们的 call center 啦，什么会计师啊，有没有，或者说什么软体啊，很多的总部会设到菲律宾，对，所以你看，外商就会去投资，所以这就是很重要的地方，因为语言通。还有你知道吗？为什么以前很多那种软体啊，或者说很多科技公司，他喜欢设在印度，设在菲律宾，因为你知道吗？美国睡觉了，刚好亚洲接上了。亚洲接上了，而且亚洲接上一定要语言通的国家，所以这样印度是一个，菲律宾就是一个，是啊，所以这是一个，就是说菲律宾它的一个很大的优势，所以它的服务业，其实它的股票也是今年其实还也是表现非常不错，服务业涨很多。对，其实我们刚才看到这些软体啊，有没有什么很多这个都叫做服务业 ，call center。对，那它有没有什么风险是我们要小心的？我个人会觉得说它的这个天候，因为我是觉得洪灾、台灾、风灾，对啊，因为我们那个菲佣的风灾，每次都跟我借钱，以前跟我借钱说，太就跟我借钱，我说你干嘛？我家屋顶又掀了，就每次借钱就修房子，所以你知道吗？菲律宾还有一个很大优势哦，就是它的基础建设，刚刚特别强调，它比其他跟那些东南亚国家更需要基础建设，对，所以它也是这个基础建设慢慢在提升当中，所以它的地产股啊，一些银建股今年涨很多。我想稍微补充一下，菲律宾我们都认为它很落后嘛，对不对？那他最近出了一个总统叫艾奎纳三世，那本来是一个富家子弟，那他认为啊，这不好了。结果你知道他很厉害哦，他就跟去美国游说，美国现在提供他的一个军舰、飞机都不用钱，希望菲律宾，因为菲律宾的海岸线很长，还有很多的岛屿，希望他帮美国把南海顾好。所以他现在从美国得到很多的好处，那美国的资源又源源不绝的进来，所以现在菲律宾可能要另外用另外一种的一个。
个想法，要刮目相看。那他有可能第三名了，这样？不会，永远不会，永远不会。但是他们国民的心目中，他们一直认为他是全世界第三名的国家。那曲晶，我可以请教一下，因为其实东协基金哦，他们已经是红了两年了，他还有续航的优势吗？投资东南亚，进出场时机这样看。在政治不安的时候，的确会不太敢进场。你说天灾，我们会知道说，哎，它一定会重建。我是觉得大家容易受到新闻上的影响。其实我觉得这两年哦，跌幅已经在缩小了。东南亚市场有一点点小小规律，它有时候应该等它拉回的那一年。